传统烧烤虽然好吃，但烤起来可不易。它太累了，太热了，头上、衣服上都是这个烟熏的味道。那么，有没有一种烧烤方式能够实现无烟又能自动烧烤呢？我就琢磨，发明一台能够自动烧烤的无烟烧烤机。孔立军能否实现他的梦想呢？吃起来口感真的很不错。敬请收看《我爱发明》，烧烤小旋风。火是人类最早学会使用的工具，有了火，人们可以把肉烤熟，这就是最早的烧烤。从南到北，人们的口味不同，但每个城市都有这样的角落。而今天，烧烤的工具和利用火的方式还在不断升级。北京市的房山区就有这样一位对改进烧烤方式痴迷的人。我叫孔立军，我爱吃肉，尤其是烧烤。我发现传统烤串虽然好，但是问题很多，主要是烟大呛人。造成这种情况的原因，就是因为烤的时候肉串上的油脂滴落到炭火上。所以我就琢磨，发明一台能够自动烧烤的无烟烧烤机。孔立军今年52岁，地地道道的农民。最近他打来电话，说自己制作了一台能自动烤串的机器，要我们来看看。按照他提供的地址，楚笑来到了北京市房山区十渡镇六渡村。孔大哥家吗？哎，你好。您是孔哥吧？你好，我是，你是这个啊、哦？我爱发明楚笑。哎，娘，你好，你好。你来真正是，我刚准备好了。哦，对，就是这台机子是吧？对，这是我研发的那台烧烤机。这看起来就是一个普通的一个不锈钢桶子呀，它怎么烤串的呀？你可以看一下，这是我做了一年多的烧烤机，它什么？这个炭火的中间，看到吧？你看里很多这，进去看一下，里边是个小碗。哦，看到了。对，它是发串的。孔立军制作的自动烧烤机主要由联动齿轮机构、插串座、炭笼、烧烤箱以及外接电源组成。烧烤时开启电源开关，在联动齿轮的带动下，插串座开始转动，把烤串从上向下放入，下端插入插串座，上端卡进卡口内，这样就可以完成自动烧烤了。我给放入串，您可以看一下。哦，是这样插进去。对，把棍儿把棍给别在这个地方。对对对。哎，这个我可以试试吗？您给我一个扇儿。就烫着。好。高温挺热的。还得选好这个位置。哦，好烫啊。没事没事，咱们主要是烤的这个肉串，它受热比较均匀。嗯。烤出来的口感而且非常好，它热量不流失。孔大哥设计的烧烤炉肉串是竖直摆放，这样在烧烤时就避免了油脂滴落在炭火上产生烟雾，而烤串人的双手又可以腾出来做其他事，和传统烧烤方式相比确实惬意很多。那么这台烧烤机烤出的肉串味道又如何呢？你可以看一下。我看一看。嗯，我尝一尝。你尝一尝。啊，好烫啊。还不错，嗯，对，还不错，真的外装里嫩，外面很焦，对对对，里面的肉的这个水分也还不错，对对，烤串外焦里嫩，味道还是不错的，
但楚笑很快发现这台烧烤机固定肉串的方式似乎并不完，时不时会有肉串从卡位上脱落。那个我看那一个老是转出来，你看这个又这个转掉了。他这来总不听话，他这没控制，这没固定住，出现这个小问题。这没事，这个烤的时候注意一下行，没事。孔大哥对这个小瑕疵选择了回避，他认为只要口感好，其他的都不是问题。他现在急迫地想将这台烧烤机让他的朋友老李也试试。原来孔大哥所说的老李就在他家附近开着一家野外烧烤园，老李从事烧烤20多年，他烤的肉串远近闻名，很多人慕名前来，尤其是到了周末的时候，他一个人忙不过来，一身疲惫。因为这个他太累太热了，现在特别到夏天这个吃烤串，是不是啊？这个烤的时候又烟熏，赶到回去每天都得洗澡啊，一洗澡这个头上衣服上都是这个烟熏的味道。原来老李一直渴望能有台烧烤设备帮他解脱出来，所以孔大哥才第一时间将他制作的烧烤机拿来给老李试用，一是让老李不再那么辛苦，二是可以通过老李的实践来验证这台烧烤机的性能。那么经过试用，老李对这台烧烤机又会给出什么评价呢？放在里面也可以离开，可以离开，可是它的这是一个好的地方，可是它缺点在什么呢？缺点就是说将来我它一转能出来，再说这开不了串，到什么烤到什么程度外表看不见。老李烧烤经验丰富，试用之后直接和孔大哥提出了存在的问题，一是放串时手要经过炭火上方，如果不能做到快速稳准地拿取肉串，那手就很容易被烫伤，而且肉串不能稳定地在卡槽里旋转，还需要人在旁边看管，这样一来就和传统炭火烧烤的精力投入就差别不大了。更重要的是铁桶一样的外壳设计不能让人直接观测到肉串的生熟程度，所以这样的烧烤机是老李难以接受的，他还是更愿意使用传统的方法进行烧烤，至少他不会伤到手，也不会因为看不到肉串的生熟丢了手艺。看到这些，孔大哥的心情沉重了起来，一方面是自己有烧烤情节，另一方面也不想再看到老朋友再这样在烟熏火燎中为别人服务。那么怎样才能解决这些出现的问题呢？经过一段时间的研究和试验，孔大哥逐一解决了放串烤手不便观察和肉串不能固定旋转的问题。这天楚笑接到孔大哥的邀请，再次前来了解情况。通过这个玻璃门，高温玻璃门可以看到这个食材的这个生熟状态，看它有没有烤好。对对对、改建后的烧烤机设置了隔热部分和耐高温透明玻璃，采用开门式设计，从机器侧面放入烤串，不仅解决了烫手的问题，还便于随时观察烤串的生熟程度，使机器的实用性大大增强。哦，原来是这样放进去的。对，你可以看一下，你可以看一下。它从侧面放。对，直接放着可以了。哎，我也能放几串吗？可以，稍等啊，我给你拿两串，你放一下。好嘞。你注意点，你第一次操作。好。把手木把手，对，那木把手，对。哎，行，不烫手。全放下边，对，往里推。这有一条铁丝卡在这儿。对。这铁丝干什么用的？放着它倒出来。是把它别住的，是吗？对，顶住它，顶在里边。这个设计巧哎。固定在里边，谁也出不来。我看到我这边的两个串了，哎呀，看起来卖相真好哎。它不但卖相好，而且还好吃呢，口感更好，对。我看着我都要流口水了，尝尝，非常好吃，而且这个油它收集得很好。对，现在孔大哥的烧烤机似乎解决了之前发现的所有问题。好，谢谢。看一下，哇，这烤串看起来真棒哎！经过品尝，肉串的味道依然让人赞不绝口。但在孔大哥给我们演示烤串的时候，我们对高温炙烤下的玻璃门担忧了起来。要知道，普通炭火的温度至少在600摄氏度左右，如果在较长时间的烧烤状态下，玻璃会不会碎裂呢？不会的，用凉水泼都不会炸的。用凉水泼都不会炸。对对对对。
那么真的能像孔大哥所说的这样吗？我们准备了孔大哥选用的耐高温玻璃和普通玻璃，打算来一场对比测试。那现在中间的这个木炭我看已经都完全烧白了。 对这中心有多少度呢？我给你说一下，你可以看一下，764度。咱们平时烧烤有这么高的温度吗？38度可以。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个实验的极限值已经远远超过了日常生活中所能承受的，是吧？好，太好了。那我们先拿普通玻璃来做一下试验吧。这个危险的工作我就交给您代劳了。那咱试一下。好。对。那烤它一下，烤几分钟，那看着这普通玻璃什么效果，对吧？胡大哥，我们现在测一下温度有多少了吧？ OK， 我给你测一下。314。314，天哪！对，感觉没多长时间，这温度就升高了这么快。因为它热量全集中在上面了。是吧？非常快。对。那如果现在这个高温的玻璃碰到水的情况下，会发生我们担心的情况吗？应该会。这个是我们刚刚从冰柜里面拿过来的水，你看，还雾蒙蒙的。对，冰的。冰水，对，我们用冰水来做一下泼溅试验吧。咱可以试一下，试一下。为了预防玻璃炸裂飞溅的意外出现，我们给两位测试人员准备了护目镜。那么这块普通的玻璃能经受得住这冰与火的考验吗？准备好了吗？对，你稍等，你距离远点，我来试。好，好紧张啊。不，咱保证安全的情况下。对。天哪，迅速的就凡是液体滴到的地方迅速都裂开了。那这不能用这个。这如果要是在烧烤过程当中有水泼上去，那简直不可想象。对吧？对。天哪。行，咱们这拿掉。好，再看上我这块玻璃。好。对。那其实现在您在这个烧烤机上的玻璃已经烤了有10分钟左右了。对。这个温度有多少呢？这个你可以测一下，200多度。好，我们试一下，试一下。218度。为什么旁边这个会跟中间差别那么大呢？它因为这个热量啊，它热量是往上走的。没事，咱这个玻璃比这个玻璃质量强多了，这个不会裂的。也就是说把它放到中间也没有问题。对。那我们把它放中间试试吧。对，咱试一下。对。好。小心。没事，这个没事了。这个有信心，没事。孔大哥，现在应该有5分钟了。有5分钟了。我们测一下中间这个温度吧。可以，再试一下。对。好。319度。319度。那您觉得现在我们可以用同样的试验来试这块玻璃吗？没问题，可以，再试一下。没问题啊，再试一下。您确定啊？对。刚刚测试的普通玻璃是在314摄氏度的温度下瞬间炸裂了。那么孔大哥使用的玻璃能经受得住考验吗？让我们拭目以待。没有裂，只是能看到那个水在上面开了，甚至包括在中间那个字的时候，那字会变红。对，但是并没有裂。对，哇，看来真是不一样。孔大哥，我们看一下吧。我拿来你看一下，你看，哇，真的，没有毛病吧？是，对，没有问题。那现在侧面的玻璃的温度呢？我们再测一下吧。你可以测一下，好不好？250度。250。怎么这个温度还是这么低呢？我们烤了这么久了。因为它外边它是空气有流动的，有流动的空气，知道吧？里边受热，外边它不受热，它表面温度也是200多度。那我们现在让更多人去体验一下吧。好吧，好不好？看来孔大哥的烧烤机现在可以拿去给更多的人试用了。我们最先想到的就是急需这样一台烧烤设备的老李，那老李这次又会怎样评价呢？这为第一代强盗了，从外面这个玻璃经过这个玻璃能瞅见他的车了。他的好处在什么地方？就是说我把车放在那，我可以上别的地方是去待了，去等待了，说烤车看车好了，我直接拿出来吃。看来老李这关是过了。那普通的食客以及那些喜欢自己动手烧烤的人，又会不会接受这样一台烧烤机呢？
为了对比一下新型烤肉机和传统烤肉方式的区别，这天我们临时召集了一些在附近游玩的游客，将他们分成两队，一队是以老李大哥为首的传统烧烤队，一队是以孔立军为首的新型烧烤队。我们为比赛双方各准备了等量的肉串、鸡翅、鸡胗、鱼豆腐和玉米，打算通过大家真实的烧烤体验来分出高下。孔哥，您的设备这些都能烤吗？没问题啊。李哥呢？啊，没问题。我知道您烧烤经验丰富，啊，对，对吧？不过今天呢，不是由你们两个人来烤，你们要充当一个导师的角色。咱们要从这边呢，咱们是 A 队，这边呢，咱们是 B 队，分别选一个最会烧烤的人，咱们来烤这些串。不过中间呢，我们设置一个互换工具的环节，这48串呢，分别要用这个机子以及用咱们前面的炉子来完成。你们两位就是辅导他们，可以，好不好？可以。咱们现在来挑选手。很快，我们选出了双方各自认可的烧烤学员角大哥和这位王大哥。那么，他们能在导师的指导下顺利使用两种烧烤设备吗？最终，哪种烧烤设备又会得到大家的认可而胜出呢？咱们两边的选手出场吧，来来来来来来，谁先烤好了就赶紧请现场的朋友们优先品尝，要争夺大家的好感度哦。开始了，开始了。一声令下，只见新型烧烤队这边，大家一股脑的往炉子里放着串。我看您这边已迅速就找了好多帮手，哎哎，我们比赛规则中没这条，您这是，咱也没说不能找啊。你看这一人一根串儿，迅速就把这机子排满了。这挺简单啊，他们都会，都很简单操作。您当时放进去的时候什么感觉啊？挺容易的。我们再看传统队这边，虽然王大哥没有队友帮忙，但在李大哥的指导下，这肉串烤的也是有条不紊。该撒料撒料，鸡翅放上去，鸡翅因为烤得慢，是吧？先把鸡翅给它烫好。看着王大哥的操作可是有板有眼，就是不知道他烤的味道如何，而一旁等待的队友们也是十分期待。你们觉得哪一个烤的更好吃呢？感觉这对烤的，这个现在感觉这个老式的烤的好吃啊，碳烤的这个，因为平常吃这个吃的多嘛。看来传统烧烤还是有群众基础的，但传统烧烤的弊端也很快就显现了出来。没一会儿的功夫，王大哥这边就烟雾缭绕起来，而这时队友们似乎也意识到了新型烤肉机的优势。咱们现在坐在这儿就行了，是吧？坐等着就行了，就坐这儿就行了。对对，这串放进去之后，大家一下子进入了无所事事的状态。对对对，就等着吃去了。比较适应现在这个爱护环境的这个，对吧？对，保护环境嘛。没有这个烟，也没有烟。烟过来了，烟过来了，那边的烟过来了，是那边的烟。这撒几次料啊？这个是应该是这个就是翻过来撒一次，正过来再撒一次。翻过来一次，正过来再一次。对。哦。闻到香味了吗？这边闻到了，闻到了。待会儿咱们一起尝。虽然传统队这边烟熏火燎，但王大哥烤的串可是色泽诱人，让人垂涎欲滴。那味道会怎样呢？挺好吃的，挺鲜的，挺嫩的。这包都已经吃上了。哎，我先尝一下您烤出来的这个串啊。味道还行吧？相当好吃。这个特别筋道，就是有点烟熏，我在换个位置。我看您一直在往后闪，这风主要是风向对您不利。对，就是烟太大。对，虽然传统烧烤备受煎熬，但烧烤的速度和口感并不逊色，而此时另一边的新型烧烤队却落后了一些。落后了？对，现在吃上了，吃了。对对对，让去就可以了。咱们这边机器的烤肉机的也烤好了。是，您觉得怎么样呀？好吃吗？味道相当鲜美，是吗？比想象的还好吃。一开始我以为不会有羊肉串的那种很纯的味道，但是吃起来口感真的很不错。不错是吧？是超出您的期待了吗？对，超出我的期待了。您觉得怎么样？相当不错。相当不错。这个没有那个烟熏的味儿，但是味道比较嫩，有点香。
使用起来呢方便吗？使用起来更方便了。那个你烤的时候烟熏火燎的是吧，这个往一放，很容易放，味道还好。阿姨，哎，能换工具了吗？还没到换工具的时候呢，你烤一半的时候换工具呢。看来传统烧烤队这边已经迫不及待的想尝试一下新型烧烤方式了。期待吗？期待，期待。好，行。王师傅，咱在这熏了半天了，您想不想试试那边那个设备啊？我特期待，我老看看那边看，那味道肯定不错。好，是吗？哎，孔哥，那人家想试试您这边设备，咱能换吗？换了吗？咱们这边，换了。你想尝尝这边的味道，咱能换了吗？换上吧，都可以了。可以了，咱换吧。试试新鲜东西。来。现在比赛双方交换了场地和烧烤设备，那么他们彼此又会对对方的烧烤设备有何感受呢？这边孔大哥不紧不慢地教授着新学员如何放串儿。轻一点，对，轻一点，行了，不能紧，不能紧。对，感觉怎么样？哎，比那边好多了，这起码这不热呀。方便是大家对新型烧烤炉的共同感受，而去体验传统烧烤的脚大哥又会感受如何呢？就热呗，热啊，烟大，烤串的人受不了。这传统烧烤还真是谁烤谁难受啊！这位脚大哥刚烤了一会儿就难以忍受了，而新型烧烤这边可是悠然自得，开心地品尝着烤串。味道怎么样？好，也没有那种糊的那种烟熏的味道，但是碳香味还是有的。这鸡翅好吃吗？好吃，好吃啊。您刚才在那边吃过鸡翅了吗？那边也吃了，这个嫩，那边那个焦一些感觉，这边嫩，这边里边这肉特别嫩。看来大家对新型烧烤炉的评价还不错，而另一边又会对传统烧烤有何评价呢？相对的来说有点烟味，吃起来没有那个味道更纯。那个鸡子烤的肉还嫩，还吃着口感的也挺好的，挺新鲜的。这个就是烟味太大了。对于刚刚体验过新型烧烤炉的朋友来说，传统烧烤烟熏火燎的环境似乎是他们不愿意面对的，脚大哥也在煎熬着。相比之下，来到新型烧烤炉这边的小伙伴要轻松很多。对，放上去不用管了，坐桌等，该说话说，该聊天聊天。现在比赛双方的食材都已不多，从效率上看，新型烧烤炉这边要更胜一筹。我刚刚觉得咱们这边烤的比较快，怎么没想到到最后反而是稍微慢一点了呢？那碳越来越绕了，因为我们这个炉是比较费碳，浪费碳。为了快速结束比赛，孔大哥帮传统烧烤队分担了一些烤串，在大家的帮助之下，这场比赛很快接近了尾声。短暂的等待之后，最难烤的玉米比赛双方也相继烤好了。那么经过这场交叉式的现场体验，最终参与比赛的群众又会将最佳口感和最好用烧烤设备投给谁呢？咱们现在比赛结束，来投票吧。我先来。哟，这最后一个了。我们来看一下啊，左边的传统炉子是1、2、3、4、5、6，6个签儿。右边的机器1、2、3、4、5、6、7、8、9。9-6，那从咱们比赛结果上来看，孔大哥的机器得到了更多人的认可啊！祝贺您！感谢。比赛之后，烧烤员又迎来了一批新的客人，有人喜欢孔大哥的烧烤机，也有人坚持使用老李的传统炉子。看来没有哪一种事物是能被所有人喜爱的，但有信念的人总会坚持在前行的路上。这个认知不可控的因素太多，很多方面一开始做得非常好，慢慢的厨师刷烂了，品质不可掌控。这机器呢，它不会，只要通了电，它会24小时为你旋转，它不会一闹一点脾气。结束拍摄时已见黄昏，回想孔大哥的话，我们渐渐明白了，像孔大哥这样热爱发明的人，他们为什么会执着于完成某件事？也许只有不断挑战，不断超越，才是发明的真正意义。